先体验一下下半身再决定。真的假的？我下半身比较在动，但是也不是很好。我错了。我这边也有。是不是拿刀子啊？所以就是人家按的时候，你会觉得他在按一片，你感觉是在拿那个尖东西在挑我真的很少遇过每一个部位大概真的是第一下就可以抽到，就中了。你最痛的地方，真的哇！我这边很胀哦，很大很，我脚也是哦。我大腿后侧也很紧。对，蛮肿胀的。这真的很强耶！这个不像一个故意出力的方式在跟他沟通。对，沟通你说对了。我们都说听筋膜的声音啊，其实筋膜是它会有一些反应出来的，那资讯我们要掌握得到。